今天我们继续学习85式太极拳，今天学习第5式提手上式。好，下面我把昨天学的单边和今天的提手上式一起练一遍，然后再进行分解。揽雀尾后面的动作是单边，好，下面我来分解一下提手上式。单边，从单边开始。单边第一个动作，左脚内扣，左脚内扣，扣到转过来以后，两手往下沉，以胳膊肘开始往下沉。在沉的时候，这个右手原来是勾手，把勾手放开，然后变手掌往下沉，然后收脚。收右脚的时候，两只手在下沉的时候，我们的两只手的手心本来是向下的，左手的手心向右，右手的手心向左，然后提起来往前，右脚跟着地，虚部，两手向上有个提，右手在前，左手在后。这个时候，我们的右手的指尖对着我们的眉毛，然后左手呢，手心向右，在我们的右手的胳膊肘下面，就是这样动作。好，再来做一遍。从单边扣脚，然后吊钩手放开，收回来的时候，两手心一个左一右，然后脚跟着地，虚部往上提，要有个提的动作啊，提手上式有上。好，下面我从不同的角度来做一遍。好，扣脚，下沉，收脚，然后上式。好，注意提手上式主要是下沉的时候要用胳膊肘往下，原来的勾手放开，胳膊肘往下，然后再往上有个提，把这个劲做出来，那么这个提手上式就做了对了啊。今天学习第6式白鹤亮翅。我们昨天学的是提手上式，下面我把提手上式和白鹤亮翅先做一遍，然后进行分解。提手上式。好，下面我来分解白鹤亮翅。我们提手上式，好，第一个动作，右脚提起来，我们的右手胳膊肘，右手我们本来是上面，我们微右转以后，这里胯下沉以后，把这个手往下落到以后，然后右脚提起以后，然后在原地踏下去的脚稍微转一点，然后重心到右脚以后，然后这个右手往右这样捧上来然后左手呢是往下按，身体呢转过来，然后左脚提起来，脚尖着地，然后右手的手心向前，左手手心向下，在左胯旁。这时候我们上身要有点往上拔，但是不能挺起，要这样上身往上拔，手打开，白鹤亮翅。好，下面我从各个不同的角度来做一遍。好，我们如果从这里提手上式，转，好，手心向前左手手心向下，在左胯旁，白鹤亮翅。好，我刚才从2个不同的角度把白鹤亮翅做了一遍，
下面我按套路的方向再来做一遍，从单边到提手上势，白鹤亮翅。这是单边，收，提手上势，然后提脚，原地踏下去，转身，白鹤亮翅。这就是85式太极拳第6式白鹤亮翅的分解教学。好，今天我们学习就到这里，我们明天再见。